今天我来教你一个去除霉斑的方法。我们先拧上尖头盖，冰箱胶条发霉的地方我们也给它挤上，给它静止3到5个小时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把上面的啫喱给它擦干净。这边是擦过的，这边是没擦的，看是不是非常干净？在水槽干燥的时候，我们给它挤上除霉啫喱。这边我们也给它挤上，给它静止3到5个小时。时间到了，接下来我们给它擦一下，看是不是干净了？这边也一样擦一下，看是不是干净了？家里水池子有霉斑的都可以用这个除霉啫喱，感兴趣的可以试一下。